中南部山区雨量可能相当惊人，农业部将陆续发布土石流红色警戒及黄色警戒，请各县市政府务必审慎因应，利用今天白天时间落实执行预防性疏散撤离及避难收容安置工作。目前除了金门县，各县市政府均已停止上班上课，呼吁民众做好防台工作，准备三天份的粮食饮用水，并且尽量减少不必要的外出或从事观浪登山等户外活动，以免发生危险。